者吴之伟台北报道，三立东森周五华世界的时代今天大年初四开工，潘慧茹准备了超过40个彩券红包，希望所有工作人员都能有好彩头。小月吴思贤、钟瑶、高英轩、夏荷西与导演等人在年初二相约到潘慧茹家聚会，他笑说，我家就是娘家，大门大开迎大家的光临。这次过年聚会原先没有玩得很疯，大伙是在玩心脏病游戏后开始愈玩愈嗨。钟瑶说，大家喝着喝着就喝开了，就开始拼喝酒，顾不得平时艺人的形象，还加码输的人要被画脸。潘慧茹笑说，画脸的点子其实是钟瑶出的主意，最后每个人都变成大花脸，一群人玩到半夜三点，竟然顶着大花脸坐车回家，也算是在过年留下一个难得的回忆。吴思贤、钟瑶、高英轩、夏荷西等人在年初二相约到潘慧茹家聚会，三立提供钟瑶与其他演员在大年初二相约到潘慧茹家聚会，三立提供。自由时报电子报提醒您，未成年请勿饮酒，酒后请勿开车。自由时报电子报提醒您，饮酒过量有害健康。